就比较散了，可能以前还就活得挺舒服的，就没有那个啥，就现在遇见事儿了，可能就是希望那个啥的，肯定自己心中想要佛法怎么怎么来帮助，但是好像没有起到任何作用，反正心里头是。佛学呢，就是到开始学佛的时候，刚开始学佛的时候，那升起欢喜心的人比较少，刚开始都是喜欢，喜欢一旦深入，尤其实修的时候，因为他实修的时候，他又要行菩萨道，又要忏悔，又要了宿缘，又要消业，又要打开身体的气脉。你知道每一个脉，我们包括他，假如从身体修，每一个脉其实在法界里边，我们是没有气脉，四大皆空的，每一个脉其实都是纠缠，打不开的那些结叠啊什么，全是障碍。那些障碍哪来的？我们无明导致的，认知角度出问题了，才出现了这些打不开。刚开始我们如果走入实修，你们开始走入实修的时候，你看了佛经，你又知道哦，有一个另外有极乐世界，还有六道轮回，还有因果，以前该做的也不敢做了，这还有因果呢，还有地狱呢，还有三恶道的，以前随心所欲啊，还是要风得风，要雨上天入地，怕啥呢？现在咦，不敢做了，能开心吗？是吧？以前随心所欲才开心啊，现在就舒服了，开心。尤其假如出家还有200-500条戒律呢，他能开心吗？所以修行的时候，就是说在修正上，如果还没有体验到功夫，就是你没有练出功夫来。定力也不够，神通啊法力都没有，然后呢你还没有从修正实证的功夫上达到有定力啊，有实证功夫的时候，理论那些东西看经的时候法喜充满，遇事儿的时候那个理论没用了，用不上了，理论是理论，是是是，但是看书的时候有时候也会，因为善男人善女人都有佛缘的嘛，哎，有时候念个咒念个语，哎呀很开心，有时候甚至听到大悲咒也会泪流，或者是看什么金刚经啊法华经，看什么经也会法喜充满，也会片刻的喜悦，但是遇到红尘的七情六欲，遇到红尘的事业，很多事都不行了，都会很，因为人道的习气，人道的直接缺出来，我们没办法那佛陀的直接去七情六欲把它看空吗？我看你空的，人家说这家伙是不认识我了吗？是吧？朋友说这看着我不吱声是什么，也不应酬了，不吃饭了等等。朋友当刚开始还有身边的很多人对你说不务正业啊，指指点点，觉得这家伙只修行了六亲不认了，因为你也不出去跟人家一起应酬了嘛，不吃肉了，不喝酒了啊，是很多事不做了，是吧？身边的朋友亲人有时候都不理解，指责你，还有再加上你自己又有修行功，没有功夫，只是理论，用不到实际里边，但是又有很多禁忌，这不能那不能，还要忏悔过去生死的业力，还要了着宿缘，还要放生，还要做很多事，你怎么快乐起来呢？肯定不快乐，大部分人不快乐，基本上都不快乐，没有说是我学佛了就哎呀，我学佛老师我实证了，我过得很快乐。为什么我反而越来越厌世了，越来越觉得生没意义的？为什么？因为以前忙着随心所欲，没看到这个真相，生命就是这样的。以前我们没知道生老病死随时会来，旦夕祸福随时在这儿，但是大家觉得一朝有酒一朝醉呗，是吧？能怎么样呢？反正会死，随心所欲过呗，反正造下无量无边的善恶业，各种业力，然后呢被业力轮转，但是一无所知，不知道，不去用心想这些问题，就算想了又怎么样，反正会死，大家都这样，我们也这样。现在我们不这样想了，我们收心摄意，坐在那儿开始思考生命的意义了，开始思考因果了，开始思考六道轮回了，开始想出轮回都解脱了，这怎么快乐啊？是吧？你随心所欲才快乐啊，是吧？今天想骂人我就骂人，今天想发火我就发火，现在不能了，发火好像不对啊，这嗔心又起来了啊，还要啊，妒忌又起来了，贪嗔痴慢又起来了，我还要绝招，是吧？不行啊，每做一件事都要想想因果，你怎么快乐，是吧？但是修行这个是，但是修行有快乐，但是你要修正，就是说在成道逐渐的有功夫啊，逐渐的把佛的理论运用到生活里边，你慢慢的就快乐起来了。是这个不快乐，如果持续很多年不快乐，是你从来在生活中没有拿佛的直接做过事情，就是在生活里边你做事的时候是用的人力的直接，
但是学佛的时候满心欢喜的在学佛，就是做事的看问题的角度。当我生意不顺的时候，你如果是个真正的修行人，那可能说，那可能我比如说俩，我们俩是正常，就说没有学过佛的，那他我吃亏了，跟他交往，他是我朋友，但是他占了我便宜，可能我会说，那凭什么？这家伙太恶了。但是如果学了佛，可能会换一种交流，因为两个人关系太好了，是吧？当初我就信任他，是吧？当我把信任权交到他手里的时候，他然后在这里边占了便宜，我认了，是吧？我认了，就是这样的。而且那一刻我欠他的，人生短短就几十年，偏偏我遇到，虽然这个有点这样说，很多大家觉得这不是无，这也算无名吧，是吧？就不太智慧。你这样想，不是随便你也觉得认了吗？你放心，凭着我们四五十岁的聪明才智，不会人人都能骗到你的，很少的，能骗你的极个别。如果没有特殊的因缘，他能从你手里骗一分钱很难的，我告诉你。除非你说是肯定是有缘，很多事。而且生意的失败啊，或者就算不学佛也会失败，有时候。你想想现在做生意多难，现在不是你吗？现在大家这时代是互联网时期，是吧？变得真的是变化太快了，这个世界。很多很多那个就是做实体的或者什么都会有时候做就不行，什么都大家都是这样。所以佛说人力就我们就在苦海里，就是这样。这个其实与学佛关系不大，体验不到快乐或者是吧，都学佛关系。想安，我觉得首先学佛，首先不要先求快乐，求安心。求安心，安心是什么？就是在某一个层面的安心，当然达不到找到心灵归宿的那种安心，最起码无愧于这个世界，无愧于别人。我无愧，就是面对我的朋友、亲人、家人的时候，我无愧。每一件事，我的心那一刻我没有第一念想自己的角色，想自己的利益，想自己，我先想了他了。但是我做不到是做不到，那是能力问题，但我尽心尽力了，无愧。你尽心尽力就叫无愧了，因为你可能就算你尽了全力你也帮不到谁，没关系啊，但是你无愧啊，无愧你就安心啊。那就是先求安心，然后呢慢慢的再念佛，再去做善，有善报，但是这个善报要熟，不是你在这个世界做了几件善行你就这世界这就能行的。你看很多人很善良，他几十年很善良，但是后来他遇到事情的时候其实他生活得很惨，知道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善报不熟？知见不变。他很善良，但是他脑子很执着地看到了这个世界的恶，他容不得恶，知道吧？他不够宽容，不够大度，而且就耿耿于怀，对那些恶行，对那别人的习气啊，而且气度、眼光、魄力都不够。所以很多善，他的善报熟不了，不是他那些善报会存在银行，下一辈下一辈还会用，他一定会用的有一天，但是他要改变知见。你善良不代表你不能容忍这个世界有恶啊，人家恶是恶不好，是吧？你可以，但是没有那些恶怎么显得你善呢？真的是，就是眼里不揉沙子，知道吧？你善，你做对了，是你做对了，人道你做对了，你善，但是。这个世界每个人有每个人的秉性啊，他就是那样看问题的，他就，你需他也需要时，他要改变也需要时间啊，你怎么当下就那么不容呢？容不了他呢？佛还容六道三界六道众生呢，那下三道众生多恶啊，否则他怎么在下三道？畜生道多愚痴，地狱道恶鬼道多贪婪，恶鬼道多贪婪，地狱道多恶啊，否则他怎么下了十八层地狱呢？那佛人家不是平等吗？天魔道、修罗道多无理啊，在佛的桌面上是平等，平等也不是说我们说每个人都见了都爱，说是大家说平等我就要爱，平等是你不要那么就是说你分别对待，有点就是说你可以不爱他，你不爱他，但是你也不要厌倦他、厌恶他，平等嘛，是吧？这就像平等是什么？你可以，你是个人嘛？你可以青菜萝卜，你现在萝卜各有所爱嘛？平等就是，当你爱青菜的时候，不要骂萝卜，知道吧？很多人是说我喜欢青菜，但是我不允许萝卜存在。然后呢，我把萝卜连根给它拔了，它扔了的。你喜欢青菜可以，但是呢，萝卜有萝卜的存在道理，
允许萝卜存在，而且呢不厌弃萝卜，知道萝卜有萝卜的角度，是吧？你可以爱，你可以爱爱你的个性，爱青菜啊，没问题啊，嗯，不要容不得萝卜就行，这就是平等心啊，刚开始的，嗯。当然佛菩萨的平等就是建立到空性的角度，人家他是无我的，所以他能够平等的对待三界六道众生，把三界六道众生看成就像自己家的比小孩子，你家假如像六个孩子，就算他再坏你也爱他，能怎么办呢？你自己生的呗，再坏你也爱他，你得教育他嘛，啊，孜孜不倦的一直在教育他，除非你有一天闭上眼，你挂碍他，对吧？因为众生无名啊，众生那个萝卜他看想变成青菜啊，喜欢让被你喜欢，他变不成，他是吧？因为众生无名嘛，所以佛菩萨站在慈悲的角度，所以爱护所有众生。就是如果你想迅速的快乐，也就是有时候我们学了佛还有一个角度，就是不学佛还好，一学完佛反而更不顺了很多事情，因为快速的消业，就快速的，而且会你放心，一般都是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。就是如果是快速的消业者，有的他消业有三种，一种是在日常生活中把就是生死这种很大的事情，甚至是逆缘就转化掉了，就是在日常生活中你会看到出了逆缘了，生意失败了或者破财，这种是不用担心，破财最好是人没事就好。然后呢第二个就是在定中破，就是定中会了缘，很多人如果是你要能入定的话，在境界里边你看到有些事发生了，你现在入不了定，所以这个化是消业的方法不适合。还有就在梦中，有的在梦中突然出了一些事，然后呢把一些业力就化掉了，知道吧？如果你很虔诚，对佛菩萨很虔诚，有些祝愿也会出现。就是说当你遇到，如果你过不了的话，一般你出的事都在你的承受力范围，就是假如你能成八级台风，他一定出七级的事儿；你能成九级的时候，他就出了八级的事儿。哎，这个迅速的了缘，但是你知道我们生生世世的缘是了不完的，知道吧？只不过是现在了，就算你一辈子了也了不完，但是你现在有触缘，就是说你的与你的认知角度有关。如果你的认知角度很在乎一些人一些事的话，很容易缘少。所以佛菩萨有时候坐在空性里，他在按照空性里边，他安住在空性的时候，他跟宇宙一切法没关系，因为一切法都是幻化，所以他可以不了缘，他不接不了，他可以做个不做一个样。但你不在空性里就不行，只要你见闻觉知在乎了这个人事，你就不行，你就得了缘。嗯，你的关系里边就各种缘，你就得了。那这种缘就是各种，那你这就像他说，我不做事，我坐在家里肯定缘少。哎，我也不会的，但是你要一做事就会有缘，就会了。但是了缘有个好处，就是自度利他。反正菩萨道是不怕缘的，因为我们是在家人，菩萨道不怕缘，他通过了那个缘，他有时候触动，通过各种触缘来提升自己，然后提升自己对这些问题的看法和承受力，还有修自己的定力。